大家好，我是藤真。底下这一台是 HP 的，它是 Preon D3。然后我们先来看这台的规格。CPU 是 Core 2 P8700，时脉是 2.53G， 记忆体是 4G， 作业系统是 Vista 家用进阶版，然后32位元的。这一台客户端反映的问题是风扇有异音，然后会过热。那我们拆解，确认它散热的鳍片呢都布满了灰尘。它是双面，就是2个出风口啊，两边都堵住，所以热会散不出去。那经过我们整理后，我们现在来看它的温度。这一台一定要在显示晶片那边加铜片处理，这样温度才会比较 OK 哈。它原本用的是散热贴布，那个效果都不好。好，我们近拍看一下。现在跑了16分哦。CPU 的曲线呢是这样子，最高温在88度，曲线已经走平了哈。然后 CPU 的温度最高63度，然后 GPU 就是 NVIDIA GeForce G1.5N 这一个，然后刚刚有提到最高温在88度。手上如果有这一台的，请你注意一下你的显卡。这一台通常如果显卡没去整理过的，很容易就会挂掉。还有就是，反正透由那个 Hardware Monitor 就可以去确认你的温度。然后我们目前的话是跑方 Mark。会几乎是满载在跑，然后最高温度是在88度。OK， 这个数据分享给各位哈，希望你如果是同一台的话，留意一下温度。好了，就分享到这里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